是小贝贝鲁洛洛。先前有看过洛洛直播的话，就会发现 RO 仙境传说艾如出现已经一周年啦。目前游戏中不只是举办了一周年的相关限定活动，在9月14改版后也新增了大家期待已久的三转职业，以及许许多多的新系统和诸神黄昏系列的活动内容。为了让大家能更快的了解这次改版的细节，现在就让洛洛亲自玩给大家看看这次的周年改版到底有哪些新内容吧。本次周年活动最重要的改版重点，当然就是开放了大家敲碗许久的三转职业咯。玩过 PC 版的大家都知道， RO 的三转职业基本上可以视为一个职业的完全体，不只是会有更强的技能，职业的特色也会被发展到极限。而这次的改版中更新了6个三转职业，分别是卢恩骑士、游侠、机械工匠、大主教、十字斩首者以及咒术师。因为洛洛比较偏爱法系，所以体验的职业是以大主教和咒术师为主。像是大主教可以说是服侍的救急体，分别有治愈和神怒两种流派。治愈流是超级奶妈，不只是有范围和高级治疗，还有神格姿态这种打不死的超级补血剂。而神怒流就更厉害了，可以靠光耀震波和圣言术不停累积神圣之灵，最后再用威力超强的净化光术来将累积的神圣之灵转化为伤害。虽然洛洛的这个角色的强度还很低，但只要圣灵够多，还是随随便便都能打出爆炸伤害，完全可以看出三转的威力有多大。其他三转职业也都有各自的流派选择，官方也很贴心的帮大家写好了招式表和参考装备，相信老玩家们应该都可以快速上手吧。而除了新职业之外，当然也不能忘了我们的新宠物咯。本次的周年活动一共会有两只传说级现实宠物，分别是福金和雾尼，名字的来源是奥丁的两只渡鸦。福金的能力是辅助型的干扰宠物，不只是会帮主人叠加物攻与魔攻，升阶后若是处于濒死之际，会触发范围冰冻，同时替主人增伤。当你受到致死伤害时，还会帮你挡刀，并且回复一定比例的血量。而雾尼是纯粹的防宠，会在增加属性减伤的同时，在进行灵魂连结后，能够不停的帮玩家承受伤害。如果两只宠物只能择一的话，不论任何职业都推荐可以先拿福金。不过若是两只都抽出来的话，其实也可以共同出战，解锁其他的宠物额外加成。而这次也开了两只传说宠物的限定池子，同样是120抽保底，只要出传说就必定是两个传说宠物的其中一个。虽然灵阶看起来就只是只小小鸟，但如果升到十阶都会慢慢变大，变成两位美少女哦。另外如果想抽却抽不到的话，又或是想体验这平时取得就不容易的传说宠物，先前官方有推出网页分享活动，每天分享一次，不只是能拿到一些奖励，累计分享五次还可以免费获得其中一只限时传说宠物哦。不过由于活动直到9月28，所以希望先前来得及的人都体验到啦。那接着让我们来看看本次周年改版的内容吧。首先要提的当然是诸神黄昏特别活动这个周年专用的内容了。这个周年活动被分为五个部分，分别是剧情任务、混沌之战、玻璃卡牌、打造飞船、商店兑换、众神挑战、招募活动等七种。因为洛洛在玩的时候飞船玩法还没有开，所以先让我们来说说剧情任务吧。剧情任务的部分与之前半周年的版本差不多，这次一共有七个剧情任务，每天会开启一个新的，完成的话除了有宝石和其他奖励外，不解这个简直比一天不解任务还亏啊。而且完成任务也不难，像是第一个任务灭世预言，从头到尾只要一瓶蓝水和几句对话就解决了，其他任务也通常只要十来分钟几个对话就能搞定，所以最好每天上线就先把这个剧情任务给解掉哦。再来是给喜欢打王的玩家们设计的混沌之战，混沌之战基本上全部都是 BOSS 战斗，分别为英雄挑战、神之试炼、混沌终局三种，最好都是跟人家组队比较好打。英雄挑战就是跟其他人一起去寻找野外 BOSS， 难度并不高，只要有参与战斗就能拿到一定的奖励。像洛洛这天跟着几个人一起去斐阳打巫妖了，虽然中途被打死了几次，也没有找人组队，但依然拿到了第八名哦，算是不无小补。若是能有机会刷到活动 MVP， 那可是必掉王卡啊！而神之试炼和混沌终局则相当于世界 BOSS， 需要一堆玩家围殴才能打赢。玩家自身的战斗力也要有点水准，但就算打不赢，你也可以透过一些其他的玩法来帮助负责战斗的人，像是变身炮台或是跳舞和拾取道具等等，这些都能够帮助正在战斗的玩家削弱 BOSS 并取得一点积分，所以就算等级很低也可以去玩，了不起就是在旁边跳舞助兴而已嘛。而玻璃卡牌和众神挑战，你可以把它们当成抽奖和对对乐玩法。玻璃卡牌需要消耗喵喵果实来翻牌，十张牌中每次里面都会有其中一个是限定的奖励，除了可以在这边抽签获奖外，每次抽还能拿到幸运签，可以平分奖池中的喵喵果实奖励。而众神挑战就是大家熟悉的对对乐，会给你20张朝下的牌让你翻，这个玩法没有失败次数限制，拼的是完成的速度，能够越快将20张对完就能拿到越好的奖励。
而最后的招募活动自然是让玩家把那些回锅的朋友拉回来的机会了。这次大家可以试着发邀请码给回锅的朋友，那人家因为你的邀请回锅，你就能拿到对应的活动积分，借此兑换这个活动的奖励。这些活动每天都不会花费你太多的时间，所以就尽量不要错过咯。除了活动之外，本次也推出了关心幻境和元能矩阵两种新系统。关心幻境是新的被动强化系统，作用方式有点类似其他游戏的星图，可以让你消耗 base 经验换取点数，在这个高达四环的系统中学习被动技能。这些技能从攻击、减伤还是 PVP 都有，虽然需要耗费的经验值不少，但这种强化依然非常值得消费。而元能矩阵则是一个拼图式的强化系统，你可以塞入各种齿轮到组件矩阵的格子里面，借此获得组件的强化效果。当你塞入的同色齿轮相连且够多，还能够开启额外的技能，相当考验大家的拼图功力，所以也要趁着这次活动的机会好好体验这些活动和新系统的力量吧。而如果你很久没有玩艾如初见了也没关系，这次为了让大家能够回锅，不只是开了新伺服器，官方也设置了一大堆的回归福利。现在就让洛洛来为大家介绍一下这次回归玩家的福利吧。首先，第一个回归福利是奋进加成，官方将为等级较低的伺服器提供奋进加成效果。获得这个效果的伺服器，所有玩家的部分经验获取和部分资源获取将获得加成。另外，参与部分玩法更可以获得奋进者硬币，奋进者硬币可以拿来兑换奖励。再来是回归乐园，大家可以理解成回归玩家专用的跨世界地图，这是一个专属于回归玩家的地图。其他伺服器的回归玩家也可以一起玩，在回归乐园中会自动以三倍速度消耗野外战斗时间，并获得三倍奖励。回归乐园中的魔物强度很低，且经验只会和自身的 base 等级相关，组队不会共用经验，也不会因为等级压制而造成收益衰减。而且最棒的是还有机会在回归乐园中刷出惊喜 MVP， 参与击杀有几率获得惊喜奖励哦。另外本次还有一个会送装备的回归活动，如果玩家之前有玩过艾如初见，等级也够高，那这次只要你回来玩，就可以直接领取一套加15全套装备。像现在洛洛身上穿的就是这次活动赠送的全套，虽然不能说是最强的装备，但也足够你跟上目前的环境咯。而哦，仙境传说艾如初见目前也在进行更多的一周年活动中，有兴趣的玩家不妨赶快去下载。最后也欢迎分享给其他对于而哦仙境传说艾如初见有兴趣的朋友。若是想支持洛的频道内容，也可以点击加入按钮来成为会员，或是点超级感谢赞助洛杯鲜奶茶。最后喜欢这支影片，可以点击喜欢给洛一个鼓励。目前每周一到晚上9点半更新影片，我是 YouTuber 洛洛，我们下次见喽。